花森林的灵魂家人们，你们好，我是幼仪老师。又到了我们的每周心灵指引周课的时间了。持续呢进入了8月份，8月份的天气真的是非常的诡谲多变，又有暑热又有台风，那是不是大家因此而变得所谓的能量或者是情绪相当的不稳定呢？那在这样的时刻里面呢，我们当然更需要有心灵指引的周课，来作为我们在每一周的日常生活当中，在你的身体、情绪、心智跟你的灵性关系的各个不同的层面当中呢，可以有一个遵循的方向，或者是可以有一个行动上面的一个依据哦。然后在8月份呢，幼仪老师特别要邀请大家，在利用这个有点动荡不安的时期里面呢，我们更要走入自然，去拥抱自然。然后我们要去看看这个爱地球，还有这个爱万物的这个能量呢，我们可以怎么样去跟它融合，或是怎么样呢可以去合作，让我们彼此之间、人我之间，我们跟环境之间呢，都能够达到一个更和谐的状态。所以在8月份呢，幼仪老师特别挑选来跟大家作为指引的伙伴呢，是一个非常充满了自然能量元素的一副牌，它叫做 Nature's Whispers 的 Oracle card， 也就是自然呢喃或者是自然絮语的这副卡片。那大家看到封面的这副卡片就可以发现说呢，这个卡它是一个画风非常的细腻，笔触非常的细致，然后色彩很丰富的一个，就像我们大自然色彩能量一样的卡片。那这副卡的作者呢，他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他其实呢也非常能够感受到自然的能量，他叫做 Angela Hartfield， 而他邀请的画家就是呢 Josephine Ward， 他其实就是在网络上面，你可能找到非常多他的细致画风的一些画的作品哦。那我个人是因为非常喜欢这部作品，尤其是在这部卡当中，它以自然界的地水火风各式各样不同的频率跟能量呢，充斥在这个画面里面，然后再以关键字的方法呢，提醒我们可以怎么样去拥抱自然的力量，怎么样去倾听自然要告诉我们的声音哦。所以同样的，我们就要在8月份的第一周，也就是呢我们的7月30号到8月5号的这一周之内呢，我们就要以这个 Nature Whispers 的这副卡呢，为大家抽出在 PANS， 也就是我们的身体、情绪、情感，还有心智以及灵性关系层次上面的4个重要的心灵指引。那我们先来看看呢，这一周的4张牌呢，你有没有看到也是一个充满了瑰丽色彩，而且很有蜕变的感觉，但是又有一致性，就是表示说呢，它是跟我们的身心的修复有关。首先我们看到的第一张牌，这是来自于我们的身体方面的心灵周课的指引哦。这张牌的关键字呢，你们已经看到了，它就叫做Potential Gateway， 就是有潜能的入口。在我们的身体，或者我们可以把它解释为生活的层面上面呢，这个卡很有趣，它在告诉我们说，持续进入了8月份，可能是有一些新的事情要产生了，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很像是在这个有点像宫崎骏的电影当中的地球之树、生命之树的感受里面，它的中心呢是有一个像新型的一个入口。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呢，在我们的身体层次里面的指引呢，它告诉我们这一周的周课呢，我们要进入一个新的入口，一个从心出发的一个能量入口。那我们要进去的是一个什么样的阶段呢？当然它就是一个新的能量的阶段，所以表示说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呢，你可能有一些新的课程要开始，或者是一些你的日常的例行事务当中呢，会有一些新的事物或新的元素添加进来。那我们都知道，如果说呢，你要开始一个新的事物，要进入一个新的入口的时候，首先要做的事情呢，是要先运用你身上原有的一些知识或者一些技能，赶快的把你手边应该要结束的上一个阶段的事情呢，做一个完整的结束。当你可以做一个完整的事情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
你生命当中可能有很多不同的部分，或生活里面在 physical 的层次上面有很多你应该要去结束的阶段，或者是呢换一个比较轻松一点的说法，就是有些人事物在你的生活当中，它的阶段性任务可能已经到了，已经一个结束的时候，请你要以快速的方式，在这一周之内让它结束掉，以便呢腾出足够的空间跟时间，让新的能量呢，或者让新的知识，或者让你新的筹备呢，可以在你身上可以建立完成，然后你就可以以最好的装配跟最好的状态呢，进入这个有潜能的入口，你就可以开始呢，新的一周或者是新的生命的历程啊。然后在身体的部分之后呢，我们看到的新的元素呢，它也是一个我觉得是很有意思，也更可以说呢，这是我在接触这个画者的时候所看到的一张非常盖亚，也就是地球大地能量的牌。但是呢，它给你的关键字叫做 fresh approach， 就是呢新鲜的处理，或者是呢所谓的让人或者让整个能量可以更鲜活的处理。那简单的来说呢，就告诉我们，我们的情绪或情感的课题，在这一周里面呢，周课里面要做到的是，这是一个洗涤跟一个净化的时刻。所以呢，你在情绪跟情感上的时候，也跟我们的身体一样，为了要面对一些新的挑战，或是要迎接一些新的开始，所以呢，你在你的情绪跟你的情感的旧有的模式或固着的部分呢，你要先做一些释放跟清理的动作。但是呢，你最好是到大自然当中去清理跟释放，因为呢，你可以从这张图形上面看到，在这个所谓的盖亚女神的概念当中，它以这个女神的能量，透过这个地球上面的很多回旋，我们可以看到海洋的洗涤，看到彩虹的色彩，看到各式各样不同的山川湖泊在盖亚身上的形成，表示说我们可以回到大地的怀抱里面，以大地、以自然、以这个女神的能量来去进行我们要的情绪跟情感上面的释放或洗涤，或者是一种 recycle， 就是一种回旋的过程。透过这种自然的循环，我们可以让我们的情绪跟身心得到一个平衡。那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我们为什么要去做这个 fresh approach 呢？就是说我们要透过这个释放跟洗涤的过程呢，然后我们才能够以一种比较崭新的，然后比较喜悦的心呢，可以去期许自己，并且相信说，这个大自然的奇迹，像这样的这个吞吐呼吸的能量的这种奇迹循环的历程呢，它是可以发生在我们的情绪跟情感上面的。同时呢，你也可以呢开始允许你自己有一些新颖的念头，或者是一些新鲜的方式来去完成你的梦想。尤其最重要的事情是，在我们经过了洗涤跟净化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获得的一个最重要的生命的喜悦的新生的能量。这个新生的能量会表现在是我们非常能够确认我们自己对我们所遭受到的各种的试炼或考试或者是功课好了，我们有选择跟决定的自由，这两个我们都是有充分自由的。原因就在于说，你的旧有的习惯、旧有的情绪、旧有的卡住的模式呢，得以在大自然中被释放的时候，那么你呢就有一个比较 freestyle、比较呢自由的空间跟自由的模式呢，去拥有你想要拥有的能量或权利，去做出你该做的一些行动。还有呢，这个所谓的 fresh approach 的过程也在教我们一件事情，就是呢，你千万不要去害怕犯错，或者是去恐惧挫败这件事情。因为在大自然自然的律例里面呢，没有所谓真正的错误或真正的挫败。如果你认为说这个自然的能量是一个循环的，是一个呢除旧布新的过程的话，那就表示任何一次的错误或任何一次的挫败呢，其实都是带着养分跟带着学习的功课来给你的。那如果你在你的心情上面跟情绪上的面对，可以先以这样的新的方式来处理，或新的想法或新的态度来
来面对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可以不会那么害怕错误，或不会那么抗拒犯错，或者是觉得挫败好像呢会扼杀你自己非常的多，那你就可以去好好的联想一下说，在我的生命当中，如果没有失败的这种字眼或失败的这个态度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做任何的冒险或是做任何的尝试，它都是有可能的。那尤其呢，在我们的情绪上的面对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功课。那延续着情绪上的功课呢，我们很有意思的就会去看到一张在这一周的 mental， 也就是心智上面所给我们的提醒了。这是这张非常有趣的牌，它叫做Renewal of Peace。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是什么？在那个大树根的底部呢，我们会看到带着翅膀的精灵，或者是我们的内在小孩一样，它就卧在这个大树根底下，旁边有非常多的万物的生灵照顾着它，然后它可以进入一个非常宁静的催眠，不是催眠，睡眠的状态哦。这张牌是在我们的心智层面的功课，它在告诉我们什么呢？有的时候我们的心智太忙，我们的头脑太忙，我们常常头脑里面会担心很多事情，烦恼很多事情，或者是我们会去思虑很多的事情，所以会让我们的头脑或心智没有一刻可以停下来的时候。但是呢，就一个大自然律例的状态来说，其实我们的大地女神或是我们的自然能量在告诉我们说，我们有的时候，尤其是我们的心智或大脑，它是非常非常需要一个宁静的片刻的。这个大脑的宁静的片刻呢，它会影响到我们的 PANS， 也就是4个不同的面向里面。那我们呢，可以在这个宁静的片刻当中呢，让我们的自我或让我们的头脑有了一个比较稳定的平衡的状态。而这个稳定平衡的状态，其实会有助于我们在物质生活界里面，我们所期待的愿望，或是我们想要的目标，可以呢有效的被显化。所以呢，无论你觉得自己现在是平衡的还是不平衡的，你现在呢是很紧张、很焦虑、很烦恼，或者是说你总是头脑里面担心的一些事情，或者有些你心里知道的执着的一些念头，或者是你知道呢，你没有办法静下来，总是会有一种像佛家禅乐说上面说的这种心猿意马的状态，那你就会知道说呢，为什么我们在禅修的过程当中会强调定的重要性，就是安定的定。因为这个定的重要性显示你的全身的身心灵的状态，尤其在你的心智上面，你是一个稳定清明的状态。当你有一个极静跟稳定的状态的时候，你内在的力量才能够呢升起，并且呢它会带着喜悦跟快乐的能量呢一起升起。换言之呢，我们常常在禅修的过程当中呢，有法师会告诉我们说，当你能够处于一个定境当中的时候呢，你才可以让自己的心呢，把自己的心，这个心包括你的情感的心跟头脑的心呢，把自己的心往快乐跟喜悦带过去。而当你能够进入一个宁静层次的喜悦状态的时候，你的头脑心智变得比较清明了，你当然就可以在观察的过程当中，或者是你在你行动的过程当中里面，因为你的稳定性，你可以看得更清楚，你的行动呢也可以更明确，同时更笃定，也更扎实，而且也不会被一些外面环境当中人事物的一些杂讯给干扰或影响到。所以呢，请你要在这一周里面呢，针对自己的这个部分，如果你还没有一个极进的或修订的功课的话呢，也许你可以在这一周里面到大自然里面去，就像我们刚刚卡片当中的这个小孩一样，让你的内在小孩，让你的心智呢可以稍微停下来一下，然后进入一个宁静极静的状态。
而最后一个我们的周课呢，我们要 cover 到的是我们的心灵，也就是在我们的灵性或关系上的层次。那这张牌呢，当我为大家抽出的时候，我觉得它是很有趣的哦，因为它也是一个很繁复、很丰富的一个画面。其实呢，它也是我们呢这副牌的封底的部分的有些反应的画面在里面。在封底上面，你会看到的是很多飞翔的蝴蝶。其实蝴蝶呢，在我们身心灵能量学问当中的象征，它就是一个蜕变的能量，而且是可以呢破茧而出、化蝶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变化扬升的能量。而在我们所抽到的灵性跟关系这副卡当中呢，如果你可以很仔细的观察一下，你会看到这里面有女神的意象，有蝴蝶的意象，有狮子的勇猛，以及呢有看到开花的繁盛，以及呢海浪的情绪的波涛，以及在我们的右上角当中有一个蝴蝶的意象在里面。换言之，在我们的灵性跟关系上面，这张牌的心灵指引呢，佑一老师个人觉得非常的有意思哦。它就是叫你要透过我们前面3张牌里面所提醒你的，你可能可以透过一些沉思，或者是一些观想，或者是像一些禅修一样的过程呢，去达成你的连结状态。也就是说，我们常常很多人说，我很想要跟万物有所连接，我很想要跟地球有所连接，我很想要跟我在意的关系有所连接。不管这个关系是你跟指导灵的关系，是你跟你的力量动物的关系，是你跟你的身边的亲密关系的人的关系，或是你在意的一些人际关系，只要你想达成连接的时候，其实很有趣。当你积极营呢要去抓住这个关系的时候，还不如利用我们前面刚刚3张牌所说的一种极尽的释放的、沉静的、冥想的、近乎于禅修的这种境界呢，反而会有助于你在连接这个关系上面的时候，可以更和谐，可以更稳定，而且可以更深化。同时呢，这张牌的特色呢，我要邀请大家呢，再看得更清楚一点的就是呢，其实你会看到呢，我们刚刚说的，在蝴蝶的意象上面，它是有一个蜕变的象征；在狮子的意象上面，它其实是勇敢的、勇猛的、精进的、实践不断的过程。但是我们可以透过女神的想象的、创造的、滋养的、繁衍的能量呢，去进行我们跟这些所有万物的连接。也就是说呢，开发你自己的直觉，或者是发展你自己的内在女性能量，然后以呢精进勇猛的狮子般的精神，去产生的一个所谓像蝴蝶一样的蜕变。同时呢，你虽然会有一些情感像海洋一样的波涛汹涌的过程，但是你也一样可以感受到繁花盛开的这种能量的定境。所以呢，意思就是说，在我们的灵性跟在我们的关系的这层次的心灵周课上面呢，要邀请你综合前面的3张牌呢，以一种呢近乎于禅修的这种精神，或是以我们的身心灵疗愈来说，让我们自己可以做到一个静心的过程。在这个静心跟禅修的过程当中，当你变得更稳定了，当你变得更极静了，当你变得可以呢更亲民的安住在你自己现在的这种所谓禅悦的定境当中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去掉一些情绪上面的痛苦，你也可以去掉一些呢头脑上面的烦恼，你更可以在你想要有的灵性连结或关系的连结上面呢，达到一种连结的和谐性。所以呢，我自己会觉得呢，在我们这周的4张很有趣的 Nature Whisper 的心灵周课当中呢，它其实是在对大家，如同佑仪老师一开始说的一样，我们在对你们呢提出一个非常重大的邀请。这个邀请呢，就是请你呢可以在8月份的时候呢，去拥抱一下地球，去感受一下森林的、海洋的、草原的、天空的、蓝天绿地，所有的自然元素当中的能量。然后呢，不管你是利用这些自然元素的能量去净化也好，去获得极静也好，去连结也好，去取得和谐也好，我相信呢，这样的心灵周课会在你跟自我的关系上面，以及你跟地球宇宙的关系当中，达到一个相对
稳定跟平衡的养生状态。这就是我们在这一周里面7月30号到8月5号的心灵指引周课，提供给你做参考。也很希望呢，你可以跟幼仪老师还有香光森林的所有伙伴们一样，成为我们的灵魂家人，让我们一起呢进入到大自然的能量怀抱当中。